北春天，这三个名字啊，听起来就有一点宋词或者是唐诗的味道，但是它表现的方法是现代诗来表现，它比较简单比较符合现代诗的味道，但是带着古典的宋词的味道。那么我就不再把诗写上相片。有时候我觉得这样子好像不美观。而在下面影片的下面的说明都有整首诗的文字都在整首诗都在里面在说明。但是这个网页的话，可以看到这篇文章在部落格的话是可以看到三首诗，分别是北青、北春天，还有晚史，还有与爱同行。那么今天我只讲北春天。好，那这个很短麻烦你，请你静下心来读一首诗。我们的生命里不能没有诗，生命里没有诗，那就不美了。我们生命不能只是一首聊八卦、唱歌，也需要一些诗，这些都是会改变你的心、你的思考、你的气质。好，开始的时候是北春天，这个都很浅显，很简单。一切云烟藏在鹧鸪天。那鹧鸪天是一个词牌名词牌名就是以前宋词都有一个名字，然后大家它这个比如说鹧鸪天它是一个词牌名。词牌名的话，它有韵律它是可以唱的所以大家一直填词，所以宋词也是填词嘛，就像我们现在的作词一样的道理。比如说《菊花台》大家都开始来学《菊花台》这首曲子不变，但是词会改变就是每个人会填说谁说苏东坡也写也填欧阳修也填辛弃疾也写李清照也写，大家都可以填，都依照这个词这个曲来填所以叫做鹧鸪天比如说还有以下我们还会讲那这个都很简单。今夜船推入江湖这个都是很简单明朝天涯已是满江红。那满江红也是比如说岳飞的满江红，这个也是词牌名都是取它的意象，就感觉说明朝就是明天早上起来太阳出来的时候，确实所有的河道都是满江红那但我不够浣纱溪。浣纱溪是浣溪沙都可以就是说以前都形容就是说西施他在浣溪沙洗沙了就是以前都要做沙都要洗沙，所以叫做浣溪沙，就是在那条溪叫做浣溪沙有人把它叫做浣溪沙这个都是词牌名这是词牌名但我不过浣溪沙，也不靠江南岸。一叶扁舟，最怕两岸夜深风沙沙这个在诗的句子里面都有，唐诗里面都有，这个都不难，所以我不想再多做解释无边惆怅，莫问江浙绿头鸭。绿头鸭本身它也是一个词牌名，它都是词牌名只是绿头鸭是取这个意象像比如说满江红还有那个
啊，比如说一切云烟常在鹧鸪天，鹧鸪天，鹧鸪这只鸟嘛，对不对？所以它在天上飞，所以把云烟过去的云烟把它放在，意思就是把它藏在这个这个池里面这样子就是不愿意去再去探索回忆这些云烟过去的云烟那么再来呢，已过千年，秦淮河畔的歌妓还在歌唱后庭花。那后庭花本身它也是一个词牌名那都是词牌名都是取它的意象。还有，而我却在中联客桌上，独听夜雨作琵琶这个就是白居易的里面的《琵琶行》里面就是有这个典故在那把它弄在这个中联客桌上，就形容现在的处境的话，就好像坐在就在比如说江湖上然后那个船这样下着细雨你在那边弹着，就好像在弹着琵琶一样就是聊起自己的前尘往事有一些感叹的意思这个是整首诗很简单很浅易，并不会困难有时候我们把它读的时候读它的美感读它的，并不一定说一定要多么大的意境，只是让我们感觉说读起来文字还蛮有趣的，那就觉得莞尔一笑希望今天的分享你也会喜欢。那之后呢我可能还会再讲顽石，还有与爱同行。好，那顽石跟与爱同行，它就比较现代化了不会像别春天都是用到宋词的词牌古诗虽然说这有时候是难免，因为我们从小教育就是都是从古诗五言绝句五言律诗七言绝句七言律诗，我们都是这样填鸭子过来死背过来的，所以有时候耳濡不是说耳濡目染，就是这样潜移默化的话，你血里面都流的都是就是五言绝句的就是没办法去，因为从小的教育就是这样子。但是呢诗发展到一个瓶颈，就是从以前那个胡适他们提倡五四运动以来就把以前的比如说唐诗宋词那方面的诗词，把它称为古典诗，它也不叫古典诗，他们把它称为旧诗。那相对而言，就是现代诗就把它叫做新诗，但是他们的新诗并不是以前并没有这么明显的规定划分他们只是把它叫做有别于古诗所以就把它叫做新诗。可是新诗的涉猎很广为什么呢？因为它古诗也是会改变那也可以把它称为叫新诗，只要它不要常常在那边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那就可以把它变成说趋于现代化，就把它称为新诗可是这个就像我现在别春天一样就感觉上好像是你参罗里面参考那么多词牌名就有一点古典的味道就有一点像北春天是这样子。可是你如果读到下一首顽石或下一首的与爱同行，就没有这个问题那就完全是现代诗。那现代诗比较能契合现代人的思考逻辑比如说长江天际流什么长江天际流，我怎么知道是不是长江天际流
春风已度玉门关啊，玉门关在哪里？玉门关是什么啊？所以我们感觉是可以可以读到春风啊，可以体会到春风，可是玉门关我们就很难了啊。这就是古典诗的毛病，因为它没办法跟我们现代人做契合、做连接啦，频道上就会好像有点脱离的感觉，所以才有现代诗的必要。那想请你说慢静下来，写一首诗，读一首诗，潜移默化，在我们的个性上真善美，让你的心灵。如果我们所写的诗不够美的话，诗是可以安抚动荡的人心，可以平静安抚动荡的人心，这是我们写诗的目的。今天就分享到这里。